得知还有这张彩票。招财，你闻闻这个，看看我家里哪里藏这个。你谁呀？他不理你。招财，这俩罐头你只要帮我在家找到这个东西，全是你。找好吧你。难道罐里有什么？难道在这个抱枕下？没有啊，是不是在这个缝里？我靠！这么惨啊！还有没有？继续找，继续找。你们是真狗。招财进柜子了，那边他在闻那个笔筒，是不是在这个笔筒里？啊？一张，才200，我不信。招财，你再找找。说好的罐头呢？他不理我。那点罐头难让我办事儿。招财，你再帮我找找，这一箱罐头都是你的了。你早说啊！哎，他去沙发底下了。哦，我金条，这个王八蛋居然还藏了金条，给我等死吧！